我想说开牌珠他那个会不见啊。啊靠腰。突然一个你那个脑中直接断线。好啦，我跟你们讲啦。这一场齁。布哈拉。布哈拉。看我表演就好了。我觉得我今天发的文发得很好笑，为什么大家没有？快点去跟他留言，快点去留言，快点去留言！不要让布比姐姐不开心啊！怎么可能只看到这队？不可能啊！之间至少四个十队，我跟你讲。刚刚那是意外，陈修能力继承。哦，这边的话开一个，他现在叠四嘛，对。直播时是双萤幕，不是两台电脑，双萤幕。因为我一边看聊天室，一边看关卡资讯。手消火伤害吸收。好，这边的话开妲己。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可以。OK。这个麦克风我瞧一下。可是我这边没有强化主尾，靠！开个洛基。没有，还没到。这边的话，开猫公爵。然后这边开个洛基好了，强化盾。直播需要王美灯吗？没有在用那种娘炮东西的。自然就是美 ，OK。没强化珠啊。这边要绿光珠哈。绿光珠，
可以。嗯。然后这边开双子。这样双子应该满了啦。好，三 C 哦，这个地方很麻烦。双子没满。四 C 哦。哎，应该过了哦，应该过了哦，可以。接下来手下按追击灵化，按电击这个地方哈，先看一下他电哪边。哦，他电这个位置不是很好，他电这个位置不是很好。我跟你们讲啊，不是很好也没关系。他电这里。有没有叠起来？嘟嘟嘟嘟嘟，好，再来王冠哈，飞小组重置九康追击盾，这边直接开妲己。哎，我这个还没好哎，居然还没好，哎，叠满了，叠满了，直接开妲己吧，血量是1500万。妈的，谁密我？哎，好像版面不是很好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啊！天降两 combo， 天降两 combo， 天降两 combo， 再来一个，天降两组暗组，最后一个初级拼图盾，先开妲己，兼具转心。再开猫公爵，加龙科应该可以了吧？你塞了，我要讲几次？运气也是实力的一种。你其他人你有办法那么塞吗？你没办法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好，通关，落打队。一生失败。